有人说，离家太远，就会忘记故乡；杀人太多，就会忘记自己。在战场上死去，生命像雨水落入大地，毫无痕迹。如果那时候你爱上了一个人，希望会从泥土中重新绽放，热烈地拥抱生命。我要死在战场上，你会陪我吗？陪。为什么不杀他？安娜，这是军令。当我打下了魏国的江山，一定满足你那个当皇后的心愿。记住，魏人是羊，我们柔人是狼。逃避停止不了战争，害怕只能让我们失去更多，但我花木兰绝不背叛国家。将军的战甲，这不再属于你自己，这就是战争。不能再失去你，在战场上绝不能有感情。军令如山，拖出去斩。这是真的，我们大魏将士永不屈服，绝不退让。